他叫严文，在跑友中小有名气，因为他偏爱光速跑。2007年身高171的他足足有190斤。当问到为什么开始跑步时，严文的回答不禁让人唏嘘。他说，为了活着，因为肥胖得了三高、糖尿病、脂肪肝、痛风，引起了胃部二分之一切除，胆囊完全切除，肝脏三分之一切除，阑尾切。从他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出，严文的右边腹部布满了手术留下的刀疤。人们说，如果你的父母有一个是英语老师，那么你的英语肯定不会那么好了。严文家里是学医的，尽管自己也学了免疫学，却依然没能管理好自己的健康。他说，年轻时总觉得自己很牛逼，所以肆意挥霍，觉得也没什么。一直以来不健康的生活习惯和饮食，让严文在20多岁的年纪便拥有了中年人的身材。190斤的负荷让严文连走路都喘，生病吃药打针一直围绕着他，身体每况愈下，最终病魔来袭。当他从病床上苏醒，终于领悟了，没有健康也就什么都没有了。所以从2007年开始，严文开始裸奔，也就是人们所说的光珠跑，也因此慢慢改变人生的轨迹。作为一个普通人，很难理解在刺骨的寒风是怎么样一种勇气，将一个人脱掉自己温暖的外衣，在冰天雪地里狂奔，又是什么原因将一个人可以如此折磨自己。深谙免疫学的严文的解释是，脂肪有白色和棕色之分，棕色脂肪可是个好东西，它能促进发热并消耗大量能量，但是棕色脂肪仅仅存在于婴儿阶段，随着年龄增长逐步消失。近期有科学家发现，低温强冷条件下，白色脂肪可以向棕色脂肪转变，所以很多人冬天不怕冷，穿得很少。为了提高免疫力，让自己更健康，好好活着，严文裸奔，岂能谁早，也在2011年开始冬泳。这一跑就是9年，严文跑掉了整整70斤。用严文的话来说，自己跑掉了一袋面。严文说，你记住，只要坚持跑步的，肯定是得病的。我们跑步比较偏执的，我认识很多，都是为了活着。单单因为减肥都不能够支撑一直跑下去的。一开始朋友很不理解坚持光珠跑的严文，但是后来都被他的坚持打动，也就习惯了。到最后他穿衣服跑步，大家反而不习惯了。一次冬泳结束，刚好赶上部队晨练，每一位军人都穿得很厚实。当严文和小伙伴们光着身子在寒风中喊口号时，军人们竟然停下来给他们敬礼。还有一次在哈尔滨零下13度光珠跑时，一个老外停下车来，非要和他合影，还问，你是日本人吗？严文哈哈大笑，大声回答，我是中国人。据说那个时候他的内心是热血沸腾的，后来被要求合影的越来越多，也就习惯了。2012年严文在大连跑了人生第一全程马拉松，用13小时38分。2014年上海马拉松时，严文用13小时15分完赛，再次超越自己。之后他陆续参加北马、下马等等全程马拉松。严文说，吉林冰雪马拉松是自己最难忘的一次，因此那是最冷也是裸奔最久的一次。尽管家人一致反对，严文还是毅然决然去了，并以第十名3小时58分的成绩完赛。严文说，零下20度朔风刺骨，赤裸苍茫的雾凇跑道上，我开始向极寒发起挑战。刚开始的十几二十公里，除了感觉到极度寒冷以外，状态还是不错的。渐渐的开始体会到极寒马拉松的非比寻常，这时候平时的积累开始支持我了，身边放弃的、不行的越来越多，我依旧光着奔跑着，听着自己的心跳声、脚步声，
自己为自己助威。32公里后是我全程最艰难的一程，身上没有御寒的衣服，脑海里无意识的出现幻觉，除了机械的奔跑着，唯一支撑我的就是心底的呐喊坚持。接过小伙伴的能量棒，调整好状态，我开始了最后奋力的冲刺。当跨过终点线那一刻，看着自己通红的身体，我潸然泪下，自己被自己感动。现在爱裸奔的爷们改掉坏习惯，改善饮食，他越来越健康，人也越来越精神。40岁的脸上完全找不到岁月的痕迹。他成立自己跑团，称自己为逆生长蜘蛛侠，因为蜘蛛侠是平民英。他信奉的能力越大责任越重大，与自己的理念不谋而合。他希望通过自己的例子让更多人挑战自己，健康逆生长。他说，人生就像一场跑不到尽头的马拉松，谁都无法替你痛，替你欢笑，替你跑过一个个转弯。有时候我们需要听到欢呼，有时候你只想和自己独处一会儿，只想听心脏跳动的频率和一呼一吸的声音，然后觉得庆幸这段路是自己走过来的，这简直就是一场了不起的胜利。更专业的跑步装备，桌下面链接即可一键购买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